清晨登上山顶，空气带着微凉的清新，轻轻吸一口，仿佛整个人都被洗涤了一遍，远离城市的喧嚣。这里的气息纯净而透明，没有车辆的废气，也没有拥挤的人潮。山间的风缓缓流动，带住青草与泥土的芬芳，还夹杂住树叶淡淡的清香，让人忍不住深呼吸。站在高处俯瞰，余雾在脚下缭绕，阳光穿透薄雾洒在山林之间，空气仿佛也闪出柔和的光。每一次吸气都能感受到自然的力量流入身体，让疲惫与压力慢慢消散。呼吸不再只是本能，而成为一种享受，一种与大自然连结的方式。在这样的环境里，时间似乎变得缓慢，心跳逐渐平稳，思绪也随之沉静。人与自然的距离被拉近，仿佛回到了最原始、最纯粹的状态。山上的空气不仅滋养了身体，也抚慰了心灵，让人重新找回内在的平衡与宁静。